业务黄成斌律师，因为百善孝为先，也将这个荣耀分享给在座的每一位长官、贵宾，还有支持我的好朋友。即刻起，我把这一个荣耀收在心里，转换成勇气跟智慧，带领我们台南医院的所有同仁，准备开始一场看来非常单纯、simple， 但是并不容易的负担。我相信我会全力以赴。台南医院，它经过120年的历史，守护着台南地区民众的健康，应该有2个价值。近7些年呢，跟成大医院深度结盟。刚刚杨院长还有蔡市长都已经讲了很多前面的历史，我就不再重复，我只讲一个重点。他得到继续守护台南地区民众，在前有刘荣展院长、林水龙院长的支持之下，我们继续呢担负这一个100年老店再现风华，甚至呢朝向国家级医学重症的能力呢，去守护台南地区民众每一个健康，每一个人的健康。那赖市长是我们的大家长，我记得他的概念是看见未来。那未来呢，就是希望大家有一个美好幸福的人生，而健康是第一要务。我是台南人，府城是我的故乡，求学自东门城，一路走过胜利路，一直经过胜利国小、后甲国中、南一中，一直走到目前任教行医的国立成功大学医学院附设医院，带着苏校长公文上签的2个字叫祝福，及张院长的勉励，做不好不要回来了。再加上杨院长准备把手剁成一半丢到外面来，那我觉得我在这里找到了第2个家，也看到这几天来，大家今天看到今天准备的一个内容，不敢说非常的完善，但是至少接近了台南医院又在办喜事的一个新的开始。我个人呢，以前从事医学研究，应该没有像蔡市长讲的那么好，但是至少我是尽力的。应该是说，就像坚持那一首歌里面讲的，拼命去做。但是呢，在研究之余，我做了幽门杆菌，英文叫做 Helicobacter pylori， 简称英文叫 HP。但是每当我利润获奖、为国争光，上去领奖的一刻，我都觉得被迫非常的难，因为我觉得不管多高深的医学研究，最后终究要贴近病人的需要。病人来到医院，其实他的需要最基本的应该只有2个，一个叫健康 （health）， 另外一个叫平安，叫 peace。大家，我把这2个英文合起来简写还是 HP。所以我痛下一个自己，有人要把我当手被丢出去的时候呢，在哪里跌倒，我要在哪里再站起来。所以呢，我要从 HP 到 HP， 我把 Health 跟 Peace 成为在台南医院志愿的基本理念。我期勉所有的台南医院的同仁，能够一起为病人的健康平安继续努力。那我也要以研究的精神来这里解决问题，因为呢，我最喜欢林炳文院长放在他的院长室办公室的那一句话。虽然那一幅图我有照相，但是他来不及送给我。他上面写：研究是生活的态度，生活之中充满了问题，所以研究是解决问题的一个重要的工具。台南医院在历任院长跟2位成大派来的第1棒。第2棒，目前呢，他是棒球比赛，现在是第8年，是第8局，23年有了，我是第3棒，我准备让他得分嘛，要靠大家，也要靠我的志气。那2位院长把他问题解决了很多，看台上的瓶子收起来了，跑道也变平了。但是呢，我记得罗志先董事长讲过的一句名言，他说：“没有最好。”只有更好。为了更好，
所以我必须要跟台南医院的所有同仁继续解决问题。那要解决问题呢，用研究的精神呢，大概呢就是需要有策略。而策略这个字的定义呢，这边有很多管理的专家，特别是像郭院长、吴院长，还有我最敬重的奇美邱院长。我在他们面前讲这些策略呢，大概是小孩子在讲故事，但是我总会觉得，至少是我心里会有资源。策略是在以单位时间内有限的能力、物力，不管对内对外，积极整合争取，而得到能够可以成功的项目。我们呢，平常呢会到大义励志去，因为那里有5星级的服务，有吴俊义董事长、吴俊良董事长。他们呢用心把同仁大家去了以后，让他宾至如归。所以我在想，如果我能够像他们一样，把这个5星级的概念呢带到医院来，让医院呢让病人来到这里像回到家一样，而回到家呢就会像刚刚李清副院长讲的，会去让他有医院的感觉，回去家里有健康的守护。我想这个是最高级的境界。那为了打造这个5星级的效应呢，我想到了一个英文字的 C， 那这个 C 呢，不是心呢，是英文字的 C， 所以第一个字呢，刚刚杨一清院长也讲到 Q， 所谓的 Q， 就是呢提升医疗照护能力，跟成大医院衔接，互助互补。也再一次感谢杨院长走了，但是我还是要讲，他一直流血流汗流泪，甚至晚上在家里第4声，但是他还是最后当土地公一样。把它补充给我们台南医院流血流泪无悔的输出。所谓的 care， 刚刚就是要提到，为了配合国家健保的政策，加上长照的未来的规划，在蔡市长的领导之下，我们呢发挥我们 care 的能力。因为到了医院是要恢复健康，住院的时候门诊是要维持健康，出院回家以后呢是要促进健康，而息息在生活里面。而这个长期的照顾是台南医院跟成大医院联手的强项。